篇好文章，什么好文章？二姑一岁，二姑。
短是长啊！恩情父兄父亲，这是谁的父亲？人生有喜。是啊，恩情父兄父亲，可曾生有喜？哎，丞相，你我两人何不来听个百年之约？百年之约，对，百年之后，你我两人可变作变什么名？你听，你别拿长安中来盼谁中，我便随儿来当中啊，当一根当钉，当二根钉钉中，人家这道是当根钟，才知道你我终来两相逢。自己当中自己听啊，自己当中自己懂，丞相当钉，隆隆叮叮咚，日夜看丞相朦胧，朦胧丞相恩情重。我在边天长宁何岁？你边天长江河黑，才是那千年海水沙不算，海水远远。此天来呀，海水哪有鸟儿好？我要变双做双飞，鸳鸯鸟。飞过青山绿水间，飞上去到君乡。但愿天下有情深，多变同名鸳鸯鸟。其中一对你与我，只有是在路逍遥。但愿百年之
月亮宽放在天空上，貌似明月下山腰。从今后月不